我走不了了。如纸般薄命，九郎，我慢慢地听雪落下的声音，像我和娘一样躺在海里，那里有水，有鱼，有风，有鸟，那里很透气。慢慢的皮雪落下的声音，仿佛是你贴着我脚轻轻睁开了眼睛，漫天的雪景，谁来陪这一生好光景？